你看我的手有多脏，刚刚摸了一下它就成这么脏了，我天哪！太笑！出来！哎呀！哈喽，大家好，这是何猫主，是猫咪消防员会。今天咱们不救猫，今天带咱这个斯通克斯摩猫来洗澡，它的身上真的是太脏了，不知道能够搓下来几斤泥，搓下来的泥能不能够做一个橡皮擦？现在我在等洗澡的老师来，它真的是太脏了。刚刚我稍微摸了一下。你看我的手，好脏好脏啊！真的是，因为它肯定要特殊的洗，可能要去油哦，而且它身上很多耳螨，身上很多耳螨，不是耳朵里很多耳螨，所以说专门找了一家店来跟它洗一个 SPA。拍屁股拍屁股拍屁股！待会儿洗完澡再跟它穿上这个小衣服，不知道是什么样子，会不会大变样呢？先给你剪指甲，免得你抓到我们。因为它真的是太好动了，这只无毛猫，性格非常好，性格真的很好。哎呀呀呀呀，来，我的指甲都是黑色的。它可能是脏，需要我辅助吗？它太好动了，真的。护住一下它的头，护住你的头，剪指甲都那么好动啊！傻猫，平时洗用无毛猫洗的多吗？有，但是比较少，因为养无毛猫的还是比较少的。为啥呢？贵吧？大概这种猫多少钱啊？这种都是2、3万起，2、3万起。如果没有找到它的原主人的话，真的要给它找个好的领养人。你看，是这个老师的手有多脏？现在要给它耳朵清理一下，它的耳朵太脏了，全是脏东西。看看我身上，我的黑衣服，它身上是有油加泥，就是油泥。哇，呀。一般家里的猫待的好的时候都有耳螨，一般来说，对，大部分90%说明还是流浪了有一段时间。它痒它就会挠，用爪子去挠。擦脸。哎呀！太脏了，它的耳朵已经被摸干净了，你看两边耳朵对比。哇，它洗干净的应该很粉嫩那种。是的。哇，你看，哇，这一个耳朵好脏。痒，它养的啊，就是那种酥，就是掏耳朵，它是那种酸爽的飞起，眼睛翻白眼那种。来，走起，下水了。哇，它真的不止流浪1、2天，你看它那个脚指甲里面全是。哇！天哪！你流浪了多久？请问你？哇！这是树子之之吗？大叔，我怀疑是屎。哇！哎，大叔，我闻一下。你不要过来啊！是呀，好闻的。你别打我呀！它的蛋蛋还在，但是非常的小，具体的要去找医生看一看，检查整个身体才知道。反正我是没有摸出来，因为它。お前はもう死んでいる。已经干净多了，就是现在它身上的那种斑斑点点，可能被蚊子咬的要更明显了。啊，它的皮肤太脆弱了，所以说给它找领养人一定要找条件好的。如果它的原主人没有找到它的话，它这个蛋就感觉做过，但是又感觉没做。到底做没做过，这是个谜。下次我们带去医院来验证一下，大家猜一下它到底有没有做绝育，在弹幕里面打出来。调到合适的温度了，现在我们来铁门槛、铁窗内。这个时候传统的 BGM 应该上起来了，就是铁窗内。铁门槛、铁窗、铁锁链。大家看到没有？它是个小恶魔，它牙齿是黑的，居然是黑的！我的天，看到没有？你牙齿是坏掉了吗？要跟它做检查呀。来，出来了，没事儿，来，哇哦，你好暖和呀！来，穿衣服，嘿咻，前脚，嘿咻。黑脚，黑手，这一大的，感觉有点大呢，差不多。
我希望我们再紧一点，好不好看？没有哪周，咱们去拍点照片。正好这有夕阳灯，我给他拍一组美美的照片，感觉要翻车。感觉没法拍呀，他这能不能拍？还能拍太调皮了？能不能拍？我觉得他不能拍，所以还是没办法，大家都点赞，让他找个好的领养人吧。如果他的原主人没找回来，没找过来，大哥能不能好好拍照？我帮你拍相亲照片啊。然后下次啊，我们会把它带去医院，不知道它到底有没有做绝育。然后希望大家多点赞关注，让更多人知道这只猫猫，让它找回它的原主人是最好的。如果原主人没找到的话，就跟它找一个好的领养人。真的希望大家多点赞关注，让更多人知道和猫主，更多猫咪得到帮助。我找盖章，余生请多指教。啊。